把这个床都好久没有拆掉洗了，趁着奶奶天气好，给它拿去洗一下，不然过两天又开始下雨了。这个被子它又不盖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收起来，放这里干什么？这么热，看着都热。这些衣服太多了，我们就在水井里面去洗。 然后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那个黄黄的稻田长什么样子，很多人不是都想看，很好奇吗？把你背条洗啊！水进去洗啊？哦，把你还没。你要烂了，你没按自来水。按了，那得洗快点。哦，把你自来水放进不按一下嘛？ 天哪，我家稻田养了多少只鸟啊！这么多在这里围着吃。哦，还是小的时候在这个地方洗衣服，好多年没来了。本来之前家里面有洗衣机的，被老爸给卖了，我只能用手洗了。现在。 好晒啊！都不知道这个地方这么晚还这么晒。看，这就是我们的稻田，全部都长出来了。这稻谷真好，一长串一长串的，你看。但是好像还没有到黄的时间，还早。现在。给你们看，太晒了，看看都知道来这里躲太阳。 我真的很佩服我老爸，自己从来不洗被子，然后这些被单都是从他床上收下来的，一层一层的垫了4条，哦，真佩服。给你们看，这边全是种稻田的，下面也有。 好多年前的洗衣方式就是这样用脚踩的。看，已经漂洗5遍了。 不洗了，累死了。洗了，回家。外头呢？又出来睡，那就把我们看见了。一早报还，到时候我们过来看不惯，我们老乡就来洗哦。我这个真想让他看哦。是吧？ 别给起来了哦！哪个？我说别给你起来。我们在那地方了。我们现在赶紧做饭。外婆早早的就又回老家那边去办点事。现在她的那个小朋友说一会儿要送她过来，一起在我家吃饭。外婆他们到了。现在外面那个没有的卖的，我妈没卖的就不行去办了。行，快点，下来。我是在装那个铁栏杆。 开始下面炒个回锅肉，今天。可以焖米饭了。这个是多少钱？
引爆给酒后给，就离谱了，那生意就离谱了。你也在，你名字也当个方面啥人这个。一般都花个。你妈前2天给的这个笋子，今天把它炒那个笋子回锅肉。饭熟了，开始炒菜。累过重了。啊，你在关键俺们担当于茶云整。蒸牛肉。这个青菜还可以。那青菜炒哈。青菜。现在做那炒的好青菜吃。炒了5天。苦点好吃。我喜欢吃5瓜的。饮酒你千万不要减。拿炒肉炒皮蛋。你分够你了嘛？这小鹏够你了。那你把肉还出来还好吃的。一碗没得食堂。哎呀，我都没吃了。